这个塑料模特竟然动了起来。女孩一回头，他还探出身子，一步步朝女孩走了过去。这下女孩不淡定了，还以为有人在捉弄她，可后面还有模特向她走来。她一扭头，周围的模特都向她靠近，渐渐把她包围了。眼看模特越来越近，而后面的大门还被锁住了，模特举起了左手，女孩闭上眼睛等死。忽然她被人拽了出去，然后疯狂地跑了起来，而模特大军还在后面紧紧地追着。虽然是塑料的，可跑起来一点都不慢。他们刚跑进电梯，模特就把手伸了进来，男人抓起手臂就往里拽，一不小心手臂就被扯了下来，电梯这才关上。男人掏出一支荧光棒，在电梯上一照，电梯就报废了，然后拿出炸弹打算把大楼炸掉。女孩出了大楼，拿着手臂赶紧向外面跑去。突然一声爆炸传来，整个大楼冒出了熊熊大火。第二天早上，女孩听到有人敲门，从猫眼里一看，竟然是昨晚的怪人。只见荧光棒不停地闪烁，他是跟踪塑料人来到这里的。进屋后发现一切正常，忽然他听到声音，低头一看，一只手卡住他的脖子，而女孩还以为他在恶作剧，没想到刚挣脱手臂，手臂就跑到了女孩脸上。他们拼尽全力都挣脱不开，最后大壮按了几下荧光棒，朝手臂一按，他这才不动了。处理完手臂，大壮就想开溜，可女孩却不依不饶，追问塑料人的事儿。可大壮说，我的世界是整个宇宙，咱们不是一路人。随后就钻到了电话亭里，女孩一回头，电话亭却消失不见了。随后女孩调查起大壮的身份来，没想到网上有很多关于他的传说，